我们的帅帅军师。等一下，我们先切到 Q 宝军师那里。没关系，我保证他会活到军师。他正在这里进行着重要的咬任务，他咬越多下，军力就会变得更强。他的军师被留在好玩屋里面，而他自己去弄任务，所以呢，我们的军师就在这里休息。他的主人是我阿嬷，而我阿嬷煮的菜最好吃。第二集那招我没有拍得很好，这样嘿哈嘿哈。以后如果有小鸟对着你这样飞，想咬你，就这样嘿哈，懂了吗？我们最强，我们帅帅国和 Q 宝国永远的战役都还在，所以我打算永远的让他们两个继续打架，而我可以调暗和亮模式。这个是暗模式，亮模式就直接等一下，就直接这样，就直接变最亮就好。我们变成中模式，我们是永远的战役。Q 宝谷被关起来了，所以我们的军师都还在里面休息。哎呦喂，大便！我们的帅帅军师就只有单独一个人。会在里面大便啊。然后我们的阿嬷正在探望中，她是在帮助那个 Q 宝军师，而我上集有讲过了，怕你们忘记，我再讲一次，英英美美代志，英英没代志。我告诉你哦，帅帅军师之前他有咬过我，不过我会直接拔刀劈了他，他就永远都害怕我。只要他赶过来，我就直接拿我的刀或弓直接劈断他。我告诉你，我的战力就是一般的人类啊！哈呀！再表演一次哦！哈呀！挥呀！咻咻咻！挥呀！挥呀！挥呀！我的战力不是一般的啊！我们的帅帅军师想多起来了。我们来看我们的军师吧。我们以你没代志，正在好好的休息，锻炼自己的功。现在有俄罗斯大战乌克兰，不过帅帅国就像乌克兰一样要逃避，而他们就是那些坏坏的俄罗斯，说什么要去白俄罗斯练兵，结果是去打乌克兰。他们几个真是的！我的声音可以大到像老虎那么大啊！我们的帅帅国和我们的皇国正在努力的当兵啊。不过他们都退休了啊，所以没打算要继续练兵的，没打算继续帮他们的，所以我正在调嘟嘟，没有人听得调嘟嘟是什么的，但我懂。好了，调好了。我们的北鼻国很凶哦，我告诉你，北鼻国它是我们这个大战国里影片里最强的军师。之前我打不赢他，我把他放在小屋里，
结果呢，我手伸进去，它就直接用狂咬乱撕，把我手撕断了。幸好我后来又长出了一根，它用了摇血把你的血弄出来，结果我的血真的被它咬到流血了，所以我决定把它关在里面。我偶尔放她出来，不过她老公实在是跟屁虫呢，只要他老婆一出来，他就跟着出来呀，我都来不及关上门，我就打开，咻了就砰，然后这样，怎么飞出去了？结果他太会飞了，他飞啾一下就不见了。而且它还有四处乱撞这集哦，它就会飞到上面，砰砰砰砰砰砰，然后它房子垮下来压扁我们呢。幸好它之前都没有把房子压垮，压垮我可就惨啦！压垮我其实早就变成灵魂了，然后一滩血在那里呀。我觉得很热，所以开了一个超级电风扇。我们的帅帅军师还在这里休息中，我打算用永远的战役支持他。我们的帅帅军师很常背叛我，而且你看，他都会咬我。我们的鱼军师在里面，我还可以这样哦。回家看我的超级告诉你，帅帅军师都有了永远的战役。你有看到那几个字吗？是我们客厅的原始创意。我们呢，这里有了很多的武器，像富钢剑、弓、一般刀，还有红刀、银刀，还有一些打球棍网，还有那个鞭打网，一大堆，还有绳子这样啪下去。咦，这个居然是被那个咬的你，你看，帅帅军师又来了。我们将成为永远的战役。这个战役是不停的啊。最之前，我们的狮族和火之主还有水之主，他们是好朋友。不过后来红狮族打算霸凌世界，就是现在的 Q 宝国，而我们的水国就是指我们的帅帅，我们的帅帅就是一直被他们狙杀。就是要降世神通里的安，降世神通表示安是什么？神通王。我的很大，我的那个军力很大哦，虽然没有比 baby 大，不过我告诉你，我的军力是1777。而 baby 的军力是1777779，差超多。我好几次输给他，最多只能把他吓跑了。我都不敢下了金宝，我讨厌四处乱撞，啪啪啪把房子压垮，让我变成一滩血，超恐怖的。我们的帅帅军师从前脚就有受伤，所以他只能跳的哦。他还会用飞翔攻击，你看帅帅要在对我发疯了。没关系，我们的狗狗会处理。我们是最强的，我们的永远战争是没办法停的，因为没有人会提出这个选项。如果有人提出来，我相信他们的国王绝对直接把头砍断。我告诉你，就像三国时代一样，回家！我刚才那一招一幕有点慌，是因为我用戳体，它飞到上面想攻击我，我拿手机戳上去，它就怕了。
那招是最强的哦。这集我只会拍11分钟。好，拜拜喽，准备。